平常就是肩膀会不舒服，做什么动作开始？训练壶铃的时候有很多过头的动作，我之前两边的肩膀的肌肉都有受伤过，每一次我都觉得应该好了，但是过没多久，好像那个疼痛感又出来了。怎么判断他受伤？最直接的是我在运动过程当中感觉到很明显的疼痛，因为我一开始接触运动的时候没有什么方法，就是瞎练乱练。你会训练到这么细微吗？稍待片刻，我感觉我就钻进去，把外面的那一层剥开，钻里面。不过处理3年都不容易哦，因为它都是经年累月的大磨。对，啊，动动看啊，什么感觉？感觉放松了，对不对？把你的束缚放开，是不是角度都更大了？有没有很神奇？对。